的生活开销也比较大。不过你相信现在还有像这样20块的铜板美食吗？没看错，这碗瓜仔肉饭满满一大碗，淋上香喷喷卤汁，只要20块，配上4样小菜，60元，吃到撑，而且不用钱，汤你自己来。热腾腾紫菜汤任你喝，这家位在三重重阳路3段巷弄内的小吃店，不少顾客直说真的佛心价，比一般便宜。大碗卤肉饭现在一碗大概差不多要50块嘛，很便宜的，菜色多啊。三重大智街还有另一家佛心面摊，软 Q 面条加上豆芽菜，滚水烫过后淋调味料，放上猪肉片，这碗菜阿米只要20块，就连卤肉饭、阳春面都是铜板价20，店家24小时不打烊，想吃随时能来。当然20块嘛是俗啊，哪有迄个这卖物件哪有俗？现在都要做薄利多销啊，啊，重点就是说出租贵啊。啊，所以咱得家己经营落去，啊，做24小时诶。基隆仁爱市场这家蚵仔粥也是平价小吃，热腾腾的粥，金黄酥脆的鱿鱼，一律20元。加它是古早味，嗯，啊，而且已经很久，嗯，然后老板娘他们也是人情味啊，而且他们的东西都还蛮物超所值。经济不景气，佛心美食还是存在，就算在北部也能铜板价吃到饱。记者黄家伟、朱丁荣、谢佑云、基隆新北综合报道。